桃源名胜经精序第一，汉汉寿亭侯略结桃源经，书于玉泉寺，夜梦遇凡人，万经千点有，帝经未举行，早耳传承事，不可视为轻。太上老君三界灵，众圣五岳雷电神，五湖并四海，日月斗星辰，天下城隍听号令，万方土地各遵行，万圣朝真君奏议，普天之下尽颁行。于是救苦大仙、太上真君、太白金星共同注解，复奏明章，行于四海，黄土巩固，万民永赖。元始第二，帝乃子为宫里诸医神，协管文昌五曲星，只因张仙无主侠，敕令随帝为众神，检点少男与少女，或孙因至绝子孙，送生催生及难产，媚妖伤残斑斗疹，如有焚香奉送者，专或为享显圣灵。今由塑化地相者，册立张仙持旦宫，见之战国亲凌乱，命帝临凡救万民。玉皇四帝名和姓，子虚无转作忠臣，灵童解释诸侯难，绝却奸秦并国心，处无道救荒淫，昭关过此难，吴越动刀兵，道帝一生为孝子，数世作忠臣，敕令帝管钱塘事，昼夜领朝行。汉室多奸党，改信下凡尘。春秋丈夫制，生长谢良成。止官为帝姓，下界又称臣。幼儿离乡，壮儿出世，大丈夫以四海为家，何患乎帝无兄弟？入桃源，独两人其意。请问英雄何处？雄赳赳，朗约桓侯，貌堂堂，温言流主。出身投地金逢主，须待挽天河水来荡涤。承载龙虎风云会，载牛马昭告天地，结义匡扶汉室。破黄金，诛董卓，吕布弼结寨教朝间，转入空营内，燕律散徐州，西后吴淳帝，兼诛张辽谋，破壁胜敌意，降汉不降曹，忠臣不是恶，封汉寿亭侯，印吴汉重铸。三日华言，曹满美意，颜良文丑统兵围，敢对立功，可酬曹归计。封金却印三辞操，妾眷寻兄一点钟，千里寻兄添义气，五官斩将有威风，离合英雄乾坤内，相逢兄弟故城中。至上虽高无绝胜，运筹故事少经纶。三夜茅庐，卧龙宴起，大梦谁先觉？平生向自知，草堂春睡足，窗外日迟迟。未出茅庐，三分已定。武侯袁氏逛彗星，即是前朝颜子陵。此生诸葛相，再送朱文公。轮回三世相，永不下凡尘。鼎足三分贤弟宅，江山今换许多人。先主已在清虚府，圣帝今掌三天门。桓侯四川为土谷，每起忠良护国心。再送异姓五木匠，在堂改会曰张公。轮回三转皆忠烈，上帝封为护国神。小可兵戈不拆胜，大难为邦在下臣。
天下诚惶皆将相，正直为神故至今，为人忠孝感天地，岂在持哉佛显灵，饮食衣服修华美，随着随餐莫厌增，禽兽一切皆性命，无故自食在生灵，一切化生皆活命，何苦张弓不往寻，草木花果休折采，严冬零落发阳春，万物稀寒天地化，衣食生长与人灵，而能遵守习万物，福有攸归祸不亲。勿为善小而不作，勿为恶小而可行，天网恢恢分曲直，神灵赫赫定亏盈，孝悌忠信人之本，礼义廉耻人之根，而能听地行善事，定有祥云足下腾，地受三天门掌握，万神启奏地先闻，善者记录加官爵，恶者遭殃绝子孙，报应迟速时未到，昭彰早晚祸福临，修道天高无耳目，亏心暗示有由神，敬神如在须澄净，不可狂言谢圣名。历学第三，帝素览春秋，又观孔孟，唯以孝悌为先，修身治国为本，异端风起，兵戈伤残民命，十余年甲不离身，刀无捷径，也无稳睡三经，日不饱餐一顿，东战西征，百战而江山才定，白了须鬓星星，力倦马雷刀盾，费尽赤胆忠心，换得个封侯金印，到如今乱臣贼子，捕风捉影，奸贪谗佞，结党凄凉，言无一定，不思礼义廉耻，孝悌忠信，世美胡行，旅途侥幸，篡君位，戮忠臣，好货财，淫美色，杀人纵性，只顾爽心乐事，岂晓得后来报应，古今好事多磨，吾勉强苟求捷径，如彩云流离，鲜花明月，人不知机，如钢刀快缺，妄动横行，造下了些冤孽，远则几年，近则数月，报应无差，法难漏泄，如人未遭逢，各有时节，当思受命由天，安贫乐业，如百亿仓促成功，其物焉能精竭，草木不能培植，难长许多枝叶，五谷少用耕锄，苗虽秀而不实，文臣十载寒窗，方朝金阙，武将百战临危，使得公侯并列，帝乃日月经中乾坤大劫，天崩地崩，地裂地裂。道貌第四，又奉上帝加御敕，掌握凡间善恶人，万国九州皆敬服，道地忠义独称尊，塑形画像乾坤内，如地英雄有几人，火龙烧赤兔，水兽炼清风，卧蚕眉八字，丹凤目双睛，五龙须白尾，一虎儿摇身，精忠冲日月，意气贯乾坤，韬略齐孙膑，计谋胜范增，须长亦更长，面赤心犹赤，
英雄气盖世，竹残刀破壁，风库映悬梁，绝路雌不受，偃月刀磨人快，叹兄弟不在，卧蚕眉锁未开，恨江山即改，亘古功名难比并，三天门下封元帅，旗手顿首，上帝敕令各部将帅，经传下界，抄录奉送如赞，人能遵行寄予妖精，官居千载，能权一世，峥嵘三代，亲承法旨，汇集诸神施行。节训第五，助忠良，竭力匡衡，孝顺无改，廉洁不乱心田，节义临危不败，忠孝廉洁之章听解。君使臣以礼，臣事君以忠，日用朝廷禄，当思补报功，报国臣之本，习足将之宏，不是文臣过，不灭武将功，记录文华殿，举合建章功，丹心如赤日，未必至三公，勤快事为权，武穆四帅中，为人子，孝为先，孝顺两字紧相连，勿使恼怒常使欢，暖衣抱食无饥寒，病医药必自煎，急需尝过献亲前，夜不解衣朝不食，时时刻刻在身边，耳能孝顺儿子孝，点点滴滴看眼前，大顺孝地位传，二十四孝集周全，再生不供奉，死后祭灵前，不孝子热灾迁，虎憨蛇咬病相缠，官刑牢狱遭充沛，水火至灾时可怜，卧室悬梁刀毒死，不孝之人苦万千，速速改莫迟延，世人孰无过，盖之为圣贤，人无过度行权，廉生位节生言，细检点必宜贤，惜贤惜圣由天命，学理学师听自然，却周粟隐山川，为人似玉无瑕殿，立志如同铁石坚，守己路莫寻偏，损人利己子孙冤，廉者不受嗟来食，志士不饮道之泉，慈奉元献节，未经杨振廉，坐怀不乱柳下惠，庇护吴荣鲁仲连，一时枕如草里美，必记和盛蔡耕田，俸禄只堪宫里仪，举家食费锦盘桓，百感抬回失节物，满箱庄果昧心前，吃杖徒留谁不怕，劝儿抬头看上天，纵容男仆如狼虎，谋占君民地与田，事败运衰参节告，拔种平房冤报冤，富男穷极为昌道，横杀当初恶要钱，人之节如烛又如月，广大与高明，圆融更清洁，一生直不弯，亭亭七霜雪，一镜参天秀，五风弄明月，额英气竹林，点点斑皆写，即如苏五丈，树有十二节，李陵乌其间，苏武尽其列，众生始西域，三十六国阙，节义全，神圣乐，或掌天曹氏，或补城隍缺，或生宫羽侯，富贵千年业，乱臣并贼子，没把忠良灭，一见虚欢喜，
心口各相别，心藏丈八矛，一存三尺铁，舌下有龙泉，杀人不见血，贪酷克奸缠，自允儿孙绝，地位吃常灾，地不信一说，地狱即成皇，三宝光日月，救济急难人，救世解冤结。此四节忠孝廉洁，祥明甚切，后列二十四节。晴天定地蒙有神，捧日举月普照神，烈秀彰星明朗神，宜兴换斗拨梁神，腾云驾雾飞渡神，驱雷掣电威烈神，呼风唤雨扰攘神，坠露陨霜普费星，飞沙走石截路神，翻江倒海五湖神，崩山颓岭铁甲神，洞水开冰结化星，焚炎烛火流光星，开花结果娇媚星，张合秀骨意会星，抽芽绽叶发育星，枯木合泽催结神，走兽飞禽捕捉星，鱼虾蟹鳖踊跃星，飞跳蛛虫缠绕星，作文制字文昌星，兴兵布阵武曲星，考证岁时测运星，造作工艺巧作神，众星听令各回本部，变化发生起手神明，无极众圣不可思议功德。经验第六，值年值月将，值日值时神，夜差黑煞帅，日令皎洁兵，往来细鉴察，不得漏毫分，会同家宅神，着令司命君，如有前送男和女，速速报之闻。家宅供此经，妖媚化为尘，传舟奉此经，风波即刻平，行人佩此经，路途保安宁，书生看此经，不久不清云，妇人诵此经，二女五难成，若为王化念，王化早超生，若为父母念，父母享遐灵，焚香高诵念，祈福即来临，日念三五遍，或诵百千声，人能超印诵，诸吉不相亲，诸神皆欢喜，宅舍并光明，或似福与寿，或印儿与孙，凶事化为吉，福禄寿从增。斗口天君亲奉汉室汉寿亭侯，关圣大帝敕令。大帝曰：帝曾言，日在天上，心在人中，心者万事之根本，儒家五常，道士三宝，皆从心上生来。人莫大于忠孝，亦莫大于廉洁，二者五常之首，圣人参赞化育者，此而已。仙佛超神入化者，此而已。自由天地以来，这个无极太极之理，浑然包罗，古今常玄，诸帝王圣贤仙佛，万经千典，只是明此理，成此事而已。地系自为圆中，火之正气，火黎明相也，故主文昌，火有烈性也，故主武曲，文主人，人守忠孝，武主义，义守廉洁，为世居天下万事，皆为圣贤仙佛，此有昼无夜，有阳无阴，绝无之理也。自战国以来，帝出世匡君救民，不得已以公善之心忘事，此《桃源经》之所以现身说法也。奈何世之人真性不密，
邪僻用心，见地平常之言，不曰圣人不出此交金语，则曰圣人不出此浅近语。呜呼！势必欲帝重作五经，待世之至于贤不孝，皆尽读之乎？不读此也。现在身列文儒，以妄行止薄，帝因周子林林持诵多年，只得注解明白。如再有善行诋毁者，轻则令温火灭之，重则命周将军斩之，无悔。明圣经本系孟与玉泉四僧，僧醒而传述，首句汉汉，上以汉字，乃代名即大汉也。汉寿亭系地名也，其先嘱咐人人诵此经者，是以孝验心动人心也。忠言经中充日月，意气贯乾坤，即孟子所谓色乎天地也。曰面赤须长者，即大学所谓心广体盘，孟子所谓碎面盎背也。至投胎转劫之说，儒者不言，不知世道两门，并非无据，是历察古今，借尸还魂，灵窍转迹，异物入胎，其少也哉？帝言在列国，在汉，与在唐宋之言，实非狂也。诸君试对何之？在四章言中，文武臣僚皆当敬体，则是三代以上之臣也。夔龙依高其人也，言孝，则曰不解衣不食，则事善寝门，文王其人也。滴水还原，孙幼孝子，则子孙保之，大圣其人也。说到二十四孝，辅今朝如日月，隔天地，动鬼神，其非确然可据者哉？连在周礼，以六纪为定，实从义字终生，故为愚昧者痛斥，而连泉倒水，举一二而以刮之也。节如竹，竹有云也；如月，月有度也。非云则混，非度则昏。古今大节不愚者，余亦殆尽。后遣诸神鉴察，以使素应，帝亦大费婆心。以帝为骄，帝固不辞；以帝为浅，帝亦不辞。但愿人人从此骄言浅言作去，一一果自信于心中，然后探圆妙之理，入上圣之班，帝亦不怪，而且快然也。将此语着灵官传世之之，为此述告周载人等，一心提此，以心印心，心在人中，日在天上，亲在物乎。